去了？还弄点药喝哎。好好培养，哎，好好培养啊！不管咋样，好好的，你好好培养，把俩药倒一块得了，一口气喝了得了，把俩药倒一块，简单省事儿。有一次，感谢姐的关注。有一次，他不是我儿子不是前两天就是前天吧，早上他不是有点半夜有点咳嗽嘛，早上我给老师请假嘛，然后带他去医生那看，医生也开了药，他非让吃3顿，我说这都已经几点了，你再吃3顿的话，不上不下的怎么吃呢？然后我就着急把这个药打开，让倒进我儿子嘴里，咕嘟咕嘟让他猛炫他那个保温杯里边水。把这药粉都倒他嘴里了，我儿子就那喝了。我说你快喝了，我送你上学去。笑死了。觉得小宝特别棒，小宝特别棒。家里那狗是我弟弟养的嘛，弟弟以前在外打工的时候养的嘛。那是弟弟养的，给小宝喝。头发还长姐剪了，你这能看他，我从前面剪齐到前面都齐了嘛，已经短了好多了。之前它都到腰哎，你们忘了我头发都到腰的吗？看没有？这短的就在这儿，你看。我从前面一个人剪，前面是齐的，扎到后面它就这样。剪头了，剪了可长了，剪了。这边我跟你说，这边我都掉，这边掉下来了，看没有？这边都掉下来了，因为我从前面剪的嘛，前面是齐的，后面就这都短成这个样子，这都扎不起来了。剪的时候没提前弄好。呀，闹闹，你怎么睡？我跟我儿子床上了，闹闹。哎呀，让我儿子喝点药。来吧，儿子喝药来，来吧，来喝药来，儿子来。小宝这2天不舒服，来把一口气喝了来，就这一个药来喝了来喝了，脱衣服上床躺着睡，行不行？明天也不上学啊。我在床上躺着睡。行，你就说他能有跳蚤，我不希望你抱。脱了衣服就不要抱他了，穿着外衣可以抱一会儿，行吗？来喝了来。觉得吗？就这一个药，不能长发及腰了。还打算留长发及腰的，可以留到长发及腰的。我以后还要留长头发，只是现在自己甜的。现在自己带孩子嘛，干嘛今年这个腰不太好嘛，就把头发剪了。我以后还留的，头发没剪好，没有我自己剪的，没剪好。早知道去理发店剪，想省那几块钱，就自己剪了，自己洗了自己剪。我以后还留的，感谢关注。我这个头发以后还留的，我先就这样吧，长一点剪一点，长一点剪一点。以后等孩子爸爸回来，我再留到长发齐腰，我还留，扎个大辫多好啊！我是不是流鼻血了？快喝了！我在床上了，趴了。他趴了，快点喝了，来。你快喝了吧，妈妈好像我鼻子不舒服，拿张纸擦鼻子去。
多喝这个水啊。跟我说脱衣服，脱你知道脱衣服你自己不能脱，还能我给你脱啊？你把垃圾桶拿，我哼一下鼻涕回来。我有点感冒，妈妈，我一会儿找个药吃。脱衣服。让我儿子上床嘛，让他上床。你上不上学？不上学，不上学。应该你爱上学才对，怎么天天都不上学？唉，袜子还脱不？不脱了行吧？把袜脱了，我也一会儿找个那啥，找个药吃去。我裤子脱了，我裤子不脱。翻过来吧，妈给你脱裤子来。哎呀，我儿子都长大了，让妈帮你脱衣服。哎，那以后娶媳妇了，让妈给脱衣服。嗯，娶媳妇了，让妈给脱衣服。我生病了。你生病了？小了。那我生病了，你给我脱不？我生病了，你给我脱不？躺那吧啊。他说他生病，穿的太厚了，这两天凉，小孩穿秋裤。啊，关灯。我都套2层，我秋裤我都穿2层的。我这没台灯啊，儿子，我关了，非太暗了，你就关了啊。感谢大家点那些赞赞。我今天是挺好，应该不用吃药吧？我能过去，我没事，我是大人，我是大人。你冷是吧，儿子？来睡吧啊，没事，我是大人。哎呀，难个这2年，孩子大了我都好了，孩子小，他这个外头穿上也不灵了。小宝真长大了，小宝真长大了，要小宝自己躺那嘛啊，让我关灯嘛，凭让我关灯嘛，让我关灯，他也不看手机。哦，让我关灯。昨天直播了，昨天下播早，因为昨天孩子不舒服嘛，我就下播早，直播了。昨天我下播早，孩子不舒服，我也这个哪有心情直播了，也不能一心几用了，我都。看起来不好受，他不舒服，咳嗽好几天了，咳嗽难受，咳嗽好几天了。这也是有事好商量，这是那个啥，这是那个凉皮啊，凉皮橱窗弹窗，这个是凉皮，有爱吃凉皮可以去拍这个，19块9到手是7袋，建议选那个粉盒装，选那个粉盒装这个凉皮。坚持，我孙子还在等着我，孙子交给我老公了，我操到儿子这一辈儿，孙子交给我老公了。如果有那个能力的话，还是可以加油；没那个能力，孙子交给小宝，交给他媳妇儿，他俩了。我今天没发视频，没有，我今天小孩不舒服，我就没有拍。没更新，然后我今天一天在家里照顾孩子。小宝是上午一上午没让我起床，让我躺在他旁边嘛。然后这会儿他知道我在直播，他倒是不那啥我。这个凉皮有爱吃这个凉皮的，我这是红油的，有爱吃凉皮去拍回去以后，这个凉皮它日期很新鲜的哈，我这个是昨天收到的，那我这个生产日期是21号的，今天23嘛，这21号的新生产日期，选粉盒装这个凉皮啊，建议大家爱吃凉皮去选这个粉盒装，打开包装袋后直接凉拌就行，这个直接凉拌，有麻酱跟红油的，吃个这个干啥呢？
没更新视频。谢弟弟帮我倒了，我接了热水，我喝了热水。我怎么觉得好像我也有点那个鼻子有点感冒，会不会我也那啥？传染。我是不是我要吃点防病毒的之类的什么东西？没有，不是我打的应该没事吧？成年人抵抗力差，你感觉一跟人家咳了再吃药也没事。他是轻微的，又不是重度的，重度他也不会传染你啥。他是有点重了，他就有点发烧了，不重。我是轻微的。轻微是微烧哎。他不高烧一天，这个微烧，他是一直咳嗽，他更难受。哎呀，感谢咱们直播间各界点那个赞的。这两天孩子不舒服，我也是心乏体累的，也都心乏体累的。吃啥也不香了，这。说那闹闹还怪愿意去那儿待，闹闹。我也吃点药好，多喝点开水好，多喝点开水，背瓜。背瓜，我烤的背瓜。粉面，粉嘟嘟的背瓜。这个太大了，我给切开烤的。哎，我也希望他能，能好好的。逆天改命，说那个拯救世界似的。你没看见那有的他有的人你像那个赌王，他是从小的时候家庭条件很好，他小的时候他爸爸出事了，一无所有了，从人自己奋斗的呀。那小宝也就属于说他从小的时候他爸爸出事了，然后他这个家庭一无所有了，所以他如果说以后长大了，要么就普通，要么就他应该是挺有才智的，知道吗？有好多你看那个，好多的那个比较那啥的，人家就是。以前过的那个以前那个家庭小的时候，家里破产了，怎么着了，是不是？哎，我牙签，你看这牙签里。培养好小子。那就看他妈怎么培养了。他长大了不成才都是他妈的责任。我一直相信我以后，我一直很相信我以后会越来越好的，我很相信我以后会越来越好的，我不知道为啥那么相信，那么自信，我就是相信我会好。我跟你说，我看了一个说，如果说你现在认为你以后会过得很好，那以后你一定会过得很好。我现在就认为我以后应该会过得很好，应该会过得很好。要不然哪来的自信呢？要不哪来的自信？感谢咱们直播间各界点的挑赞。谭庄这个贝瓜，这烤的这个贝瓜，它是粉面的，我放那个空气炸锅里烤的，切开烤的，皮儿扒掉就这个样子，粉面的。然后拿这个贝瓜，蒸着吃或者放空气炸锅里边，这个贝瓜都好吃。有爱吃这个贝瓜可以去拍。一个贝瓜我切了4下，烤成这个样子，然后那个被我小侄女吃了。往好处想吧，也不是一件坏事呀。这个贝瓜好吃，你凡事往好处想，它不是一件坏事的，对不对？你没有说一定要怎么着，但是你凡事还是要往好处想一点。生活自己给自己加点糖，加点甜，自己给自己一点调味品嘛。这个贝瓜好吃。我们是可以允许我们的生活，允许我们往好的方向去想，往好的方向去过的，对不对？
可以去那儿想的。如果你连想都不敢想的话，对吧？咱有这个资格去想咱们的以后的人生可能会过很好，要想吗？我都敢想，你们有啥不敢想？好，我这样我都敢想。我一个老公不在身边，我自己租房子的人，我自己带孩子租房子，我都敢想。昨天你们来我直播间说你咋那么冷？河南那么冷吗？你今天来还是这个那么冷？今天还冷，今天好一点，白天出太阳，明天应该就没那么冷了。明天，对，想都不敢想，怎么能那啥呢？一定要敢想啊！什么事你一定要敢想，想都不敢想。哦，明天11到24，后天16到28啊，往后都热了。今天是最低7度，想一定要是敢想的，家人们。有没有拍过这个贝贝瓜的？有前面姐拍过这个贝贝瓜的。这个贝贝瓜前面有好多节目要这个贝贝瓜，说之前拍过很好吃，这个贝贝瓜大家放心去拍。这个贝贝瓜，去拍这个贝贝瓜，拍到跟我手里是一样的哈，粉面的。粉面这个贝贝瓜，拍回去自己蒸或者煮小米粥，或者是对吃这个贝贝瓜当粗粮，蒸个馒头干嘛，把它放在面粉里面都是可以的。我这是空气炸锅炸出来。空气炸锅里面我做的这一面向上都烤成这样，扒过皮就很粉面这个贝贝瓜哈，就是那种粉面糊嘴的那种口感，就有点糊嘴的那种口感哈，老粉老面了。现在就是我们当地的有去超市里那些，他们也买这个贝贝瓜呀。现在贝贝瓜你不管搁哪，你看我们这边人到超市都买这种贝贝瓜，贝贝瓜好吃，蒸出来呀，或者是放空气炸锅里烤一下，粉面。贝贝瓜能怎么吃？贝贝瓜蒸一下，红薯一块蒸，然后它还是可以怎么吃？它可以做那个南瓜粥，然后把它破壁机把它打碎，做那个打碎了以后，那个西餐厅里那个就是它吧，就他做的嘛。那个南瓜汤怎么做？那个西餐厅做的那个南瓜汤，我以前做过，没做成功过。好粉好面这个，有没有大家知道这个贝贝瓜怎么吃？还有啥吃法？你看我天天我吃我就放空气炸锅里面做。弟弟，你知道吧？这个贝贝瓜咋吃？我只知道他们有人蒸的，就直接蒸着吃啊，其他的不知道。它可以做成饼吧？贝贝瓜可以烧排骨也好吃，可以煲骨头汤。哦，哎呦，我知道了，那个红烧肉，贝贝瓜还有豆角、土豆焖，对不对？那个做那个炖菜，做炖菜对不对？就可以做炖菜。完了，病毒来我这儿了。病毒来了，病毒来我这儿了。那我明天要戴个口罩。病毒走开，病毒走开！完了，病毒来我这儿了。哎呦，我喝点那啥。用生姜煮的水喝。谁？把贝贝瓜切成片儿，我得喝药去，多喝药都可以，病毒来了。弟，你坐这么转，不喝。药不能停啊，药不能停。唉，今天白天热的很，那晚上早晚温差还是有点大，过两天应该好一点。豆角一起炖，帽子戴上，帽子我一直在戴着，帽子一直戴好啊。我头发打算留个长头发，然后
就是说戴着帽子好打理一些，不用管他发型乱不乱的。东北一般跟咱一块炖，喝药啦。怪不得孩子不爱喝药，真好，闻到味儿都好。你还要留长头发，变个发型嘛？还要变个发型嘛？尝试一下。哎呀，你个娘呀！全军覆没。我也那啥了，我这个。感谢咱们直播间哥姐点的小赞人，他我过来，他弟弟就过去了，过来他就。我这个味儿闻着真不对，这个味儿闻着坐我旁边，就这边坐我旁边吧。大家想让弟弟上镜吗？想让弟弟上镜吗？我在这点赞，后面默默的点赞。想让弟弟上镜吗？让他上镜。这他妈回去打个喷嚏，我也成这个样子了。他同学给他发啥？要你去我家玩吧，我家我一直不是学校很近。你加他家长微信了？我要留长发，现在还没长长呢。对。现在季节性的干，应该是季节性感冒。开始直播，我是一直在这里忙入镜的。小助理。小孩子每到季节性的时候都是容易，然后到秋冬季节的时候也容易感冒。我还需要介绍吗？经常来的都知道。弟弟瘦，弟弟瘦。小宝的舅舅，我是小宝舅舅。我弹窗那个手机在我这儿，我弹窗吧，弹窗背南瓜嘞。干啥呢？感谢大家点那个赞的。他说这个贝贝南瓜，这个贝贝南瓜大家去拍粉面的贝贝南瓜。我这个贝贝南瓜我是切成了这种块儿，然后我侄女吃了一块，还有3块。冷，这两天降温了，冷，这两天降温冷。让我介绍一下贝贝南瓜是吧？这两天降温了，冷，我们都穿的比较厚。可以让弟弟介绍一下贝贝南瓜，皮儿剥开，大家能看见。我应该是要整个烤，但我怕它烤不熟，跟红薯一块放空气炸锅烤了。我就把那个贝贝南瓜切了，我就把贝贝南瓜切成这个样子，这个贝贝南瓜。控不住。我们这里早晚温差有点大。这两天冷，明天就好多了。明天好多了。白天有20多度，早晨跟晚上只有7、8度啊。
今天是最冷7度，明天就最低十几度到20几度了。还是要穿。我中午把厚衣服、秋裤脱掉了，现在感觉都有点凉。我弟才比我小几岁，我弟比我小2岁嘛，我37，他35，他可以留长发，稍微留个发型之类是可以的。弹窗这个贝贝瓜，有爱吃粉粉面面的贝贝瓜，去拍这个贝贝瓜，家人们这个贝贝瓜它是4.5斤，它是4.5斤。闹闹也上个镜，闹闹表演个才艺。4.5斤，它是中国大概有4到7个，它不一定，它按它的重量来说，你要大一点就少一点，要小一点它就多一点。这个贝贝南瓜15.9块，大家可以去拍这个贝贝南瓜4到7个，它是重量是4.5斤，如果小的话它就多，如果大它就少。这个贝贝南瓜，我今天放空气炸锅放这个是比较大的，比较大，粉面的贝贝南瓜，属于一个中果，4到7个的这个中果啊。15.9块，到手是4到7个，然后4.5斤，去拍这个粉面的贝贝南瓜，这个贝贝南瓜粉面的这个贝贝南瓜，大家有爱吃贝贝南瓜可以去拍这个。谢谢那个8195，今天特别关心我弟，谢谢。那这个对这是，早上这是今天，还是闹闹会小心。哎呀，这个好苦。他可不搁床卧，他不来你这了。我看那个手，我看手，别那啥让他慢慢长好。其实不能摸洗洁灵之类的，不能摸洗洁灵。一口气闷了，一口气这加油，一口气闷了，闹闹你喝吧。河南这两天冷姐，这两天冷，好苦。我是大人，我是成年人，我可以喝的。好烫。哦，那个尿呀！良药苦口嘛。忠言逆耳。我已经把良药喝了，大家给我忠言逆耳2句吧，大家给我来点忠言吧，我的良药已经破了。就是嘛，我昨天说小宝，那小宝喝，小宝少呀，我这量多，但是我是大的。小时候得肾炎，给他喝中药，打怎么打就怎么打。再让他给我看他给我干。喂，你好。我姐小的时候得那个吃中药，我老爸叫他喝那个药他不喝，吃中药苦嘛，怎么打他都不喝，熬的中药，喝了半碗又全部吐出来，他喝药比小孩还困难。这个贝贝南瓜好吃啊，大家需要的可以去拍一单。这个很面的，真的很好吃的。我不是留着给大家做样品，我都给它消灭掉了。
小米粥之前我们煮过嘛，我以前上班的时候，我看着那些阿姨，她们还好像用这个做饼，还能做饼，他们上班拿着去吃的。你说这个吗？这个评论吗？谢谢支持，谢谢支持。对，感觉喝小米粥有点口味，有点那个小米粥有点那个想丰富一点的，兑一点这个贝比瓜，小孩做辅食，看一下。没有啊，这评论都是好的呀。我随便发看一下，都是说这个评论好的，它东西不一样，价格肯定不一样了，一分价钱一分货嘛。哎，你别光说，这个瓜子还挺好吃的，这南瓜子还挺好吃的。来，你给我说一下这个链接是哪里的？你给我说。哎，今天刚上链接你就过来捣乱，是不是？这个南瓜它是蒸的，应该是放那个电饼铛里面蒸的。就这个瓜子挺好吃的，晒干了炒一下更香。我是抱着试试吃的态度，然后我吃了也感觉挺香的。脏不脏？我吃我自己嘴里，又没吃你嘴里。再说了，我狗今天下午刚洗的澡，今天下午刚给它洗的澡，而且刚才我都刷碗了，手都洗过了。不要用你们的视角来评判别人。我刚才在厨房里刷碗刷锅，手都洗干净了。再说干不干净，我又没有拿给别人吃，对不对？我自己吃嘛。我笑一个。晚饭下午吃过中午饭，应该是2点多钟给狗洗的澡吧。我说我刚才吃完晚饭，我在里面刷锅呀。你们一直在直播间里，应该刚才吃过饭，桌子收拾收拾，我不是在厨房里面刷碗吗？
对，人活着不就活张嘴吗？不吃怎么办？谁不为了吃呢？你不吃，你3天不吃，我看你没事，你试一下。我吃的这个南瓜籽，南瓜籽，刚才我是上贝贝瓜上面的南瓜籽，我感觉，然后我上面不是有南瓜籽嘛，然后我把它尝了一下，挺好吃的。我都陪你们正常陪你们唠家嗑，聊聊天，没介绍产品聊天了，你们还攻击我，对不对？就对呀、这个是我刚才有人说什么评论不好的，我自己去点进去看了一下，随便划一下都是好的。对呀、你们自己可以看一下评论嘛。对呀、对我不友好的，我也没必要给他留情面，对吗？这个是南瓜人气榜，这个呀，它不好的话能是这个吗？对吧？嗯，我刚才自己划了一下，基本上前10名，我前10个评论的都没看见差评的，还有用户用了19天以后追评的，好评都是，我不知道那些说它不好的是从哪里看的，随便划了一个都没看见，都没看见有不好的评论的，黑红也是红，哼。我说我怼的那些都是不经常来的，一看就是黑粉的。这是经常来、经常在这个直播间的，他也不会说黑我们。然后最多他有些刚进来的，以及他们不理解啊，他有可能会有什么，我也会给他们解释的。那有些小黑粉一进来语言就带着攻击性的，我也没有必要给他留脸面。对它是自然生长的嘛，
你要非说他非要让他大小一样，怎么这个肯定不现实的。它是论斤称的嘛，它只要里面的果实它好吃就行了呀。而且它没有什么，最多就是说小一点大一点。我感觉这个瓜子子可以晒干，晒干炒一下。你说玩游戏走对抗路是吧？玩游戏之前我也玩，然后后来时间不怎么玩了，有点菜了，跟不上他们。我20多岁的时候特别喜欢玩游戏，现在我对游戏不感兴趣了。配眼镜，我感觉我有点近视，好像是有点近视，都这样看着，有些字都有点模糊。我现在玩游戏，都玩不过我儿子了，你知道吗？他毕竟他说不定年纪大了，那个反应啊，什么手速啊都跟不上了。屏幕小哦，手机屏幕小，这很面的，给你们拿一个啊，这不是给你做样品，我都吃了，你看我手稍微拿一下就很面很面的。我是年纪大了呀。它是那个，它有的是这个南瓜籽，南瓜籽上面瓤，南瓜籽你看到没？南瓜籽上面的瓤子这里，这里它的这个面上面没有丝。头几年我玩游戏还能带我儿子飞，现在我要让我儿子带我了。没想过，那你要是无聊，你看会手机的话，我给你拿你。不年轻了，三十多岁了还年轻。哎，其实之前25岁，一大堆一都认为自己年轻。25岁之前啊，25岁之前我对年龄这上面没什么焦虑的。一过25、27、8、7、8岁、8、9岁，到了30岁以后我就焦虑了，就感觉人到30了，就这年龄上面特别敏感。到3岁焦虑啥？
中年了呀。之前都想着20多岁就想着个对年龄上面，过长1年也无所谓。越靠近30岁，对年龄越焦虑。没有，我在这旁边，你们说话我能看得到。弟弟继续说言多必失，我说年龄焦虑没啥，正是潇洒的年龄。申万夏说你真是焦虑，你认识啊？不是不是，就刚刚聊。 30岁有压力了，30岁之前潇洒，30岁之后要考虑家庭，考虑这个父母呀。30岁是人生的一个坎儿，30岁往后考虑家庭，考虑子女。30岁之前你可以潇洒，30岁之后不允许你潇洒对啊。 ，30岁之前我真的不焦虑的。穿羽绒服这两天凉，你一层一层的穿毛衣这个。